是不是很久没有吃肥牛饭了？今天犒劳自己一下，让我们一起做吧。首先把肥牛用开水烫一下，西兰花、胡萝卜焯水捞出备用，圆葱切丝儿，准备一个空碗，放入一勺生抽，来点蚝油，放点老抽，放入一勺料酒，放点白糖，来点鸡精，放点咸盐调个口，再放入一勺淀粉，一勺清水，搅拌均匀待用。起锅烧油，放入圆葱，小火慢炒，炒至断生，下入牛肉卷，大火咱们翻炒一下，倒入咱们的灵魂料汁，再咕嘟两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进来的大哥大姐呀，如果您有缘点进这个视频，就帮老弟点个小红心呗，就是照屏幕杵两下的，感谢您了。阿豪祝您兜里有钱，身上没病，一年四季顺风顺水，发大财。